大家好，今天终于要来抽小礼物影片了。那我要先讲一下为什么我最近影片都这么的不这么没有这么没有规律的上传。那如果你想要直接看抽小礼物的部分的话，就如果你不 care 为什么我最近都没有在常常上传的话，你就直接到这个描述去。但是我要讲一下为什么我最近就是上传就是很少，很算是。很少照着我以前的频率上传，因为我最近换一个新工作，真的很累。这新工作不是说什么要搬砖头啊，什么很累。这工作是其实就是一般门市的工作，但是因为他们的人手不够，所以变成他们就是我们在里面工作的话，都要可能这个地方他排了两个人轮班好了，早晚班然后轮休，但是现在就是人不够，所以变成就是我一个人要上整天班，休假也很少。所以呢，要我早上起来拍的话，就是起不来，因为晚上都10点、11点才下班。那要我晚上回来拍又很累，因为上班就是整天又站着啊什么的。就算我拍了，也没有时间剪，因为我回家几乎都洗完澡就直接睡着，所以我还在适应这个现在的情况。那适应好了之后，影片可能就会继续规律的上传。只是呢，最近就是可能会不定时的就po 出一个影片，所以有时候你可以去看一下我有没有发新影片，因为我不一定会照着可能每周二和每周五上传这样。那我现在这个影片终于要开始了，就是抽小礼物。先讲一下规则，就是呢，我抽到你了之后呢，你不是有排1、2、3、4名吗？所以我抽的第一个人呢，他就是以他的第一名来送。那第二个人如果他第一名不小心跟第一个人重复呢，就是以他的第二名来送，就以此类推。抽到你了之后呢，你要赶快的用 FB 的我的专页私讯我，因为我是专业的人，所以我不能私讯，所以你要先私讯我。那因为上一次我抽是因为上一次我闲闲的，所以可以去把每个我抽到的人找出来，然后再留言提醒你说，哎，要私讯我，要私讯我你的地址哦。但是因为最近我很忙，所以我可能抽到你之后，我不会去把你从我的那个留言里面找出来，所以呢，你要赶快自己私讯我好吗？私讯我，然后要跟我讲你的地址、电话还有收件人姓名，这样子呢，我才能赶快寄去给你。那我把这些就是跟上次一样，我把那个你的签都就是印出来，然后剪下来，剪成一条一条的。那这次我没有折，是因为我没有时间，我真的没有时间，所以呢，我就是这样抽，我不会偷看。那我现在就来抽出第一位，每次抽都选很久。好，第一位是这个李若维，应该是念维或者是维，就是李若维。如果我有时间的话，我会把李若维的截图放在这边。那你的第一名是植村秀腮红，所以呢，耶，恭喜你，李若维，你抽到植村秀腮红哦，要赶快的私讯我哦。那我来抽第二位，第二位是许元廷，许元廷的第一位，许元廷，对对，许元廷的第一顺位是兰蔻眼影。恭喜你，你抽到兰蔻眼影，要赶快私讯我哦。再来要抽第三位。其实我如果是我自己要抽的话，我应该会把 Elf 的不是，哇，你看我真的是想睡了。我应该会把 Elf 的蜜粉刷排在第一位，因为 Elf 的蜜粉刷不会用完，其他东西会用完了。所以呢，我再来抽第三位。第三位是刘玉琴，姓刘，姓这个姓刘哦，刘是留下来的刘，哎，刘玉琴吗？这是玉琴，刘玉琴吗？你的第一顺位是植村秀 BB 霜，耶，恭喜你！哎，我觉得我抽的都还蛮好的，都没有人重复的，大家都得到第一顺位。希望接下来的 Elf 蜜粉刷也是，大家这个人可以是排在第一顺位。真的排在第一顺位，这个是 Karen Chan， 你第一顺位就是 Elf 蜜粉刷哦。我觉得我这次抽的真的是太好了，就是大家都可以得到自己心目中的第一名。那所以以上四位呢，赶快私讯给我。这个抽奖小礼物影片终于拍完了，之后呢，因为我还有很多要拍的，还有想要拍的、必须拍的影片，所以呢，我只好一个一个慢慢找时间把他们拍完。所以呢，这四个人抽到了呢，就赶快私讯给我，私讯给我，你要给我你的
姓名、电话、地址，最好是可以用便利超商电到店啦，这样我比较方便一点。好，所以呢，赶快私讯给我哦，恭喜你们喽！那如果没有抽到的人，也不用失望，因为呢，接下来会再有一个抽小礼物影片，就是敬请期待，要订阅我的频道哦。希望你会喜欢今天的影片哦，如果喜欢的话，不要忘记帮我按赞，还有订阅我的频道哦。下次见喽，拜拜。